超学先锋变形工程车系列来了，不好，校巴车被困在山崖上，我们一起去帮他吧。运输车弹出车厢，变成飞机查看路况，云梯车发射子弹推起校巴车，推土车把石墩推出一条路来，吊臂车伸缩吊臂把树桩吊开，修理车转动修理杆，耶，校巴车修好了。哇，还可以合体，超学先锋变形工程车系列更多玩法等你来发现。